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股共人生，我是 Doris， 让我们欢迎林志荣分析师老师好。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参加我的解盘。是，然后呢，一样是老规矩，请大家帮我在影片下方按赞、订阅、加上留言，也欢迎大家可以跟上我们家族成员的脚步。那一样是群主呢，请大家帮我做加入 Light 小老鼠 BBA 5820，Telegram 是 FI17168。对，我们每次开场呢都一样，大家是不是就直接快转了？是，我们这边就慢一点，好不好？好，对，让大家停在这一趴，赶紧的，对，赶快加入，对，把它加入。然后呢，我的个人频道呢也请大家把它加起来。然后呢，这影片上架时间，另外呢，你来问哥来回答。这一天呢，没有人来问问题，但是呢有一个呢，我觉得可以提出来跟大家做讨论。这个我也有看到，对，他有问到说，就是呢这车用电子在去库存，那想了解主要去库存的一个原因。那其实呢，坦白讲，利率呢就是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假设说你先要车贷好了，那利率如果来到5%或是6%，其实在美国这边利率已经是非常夸张了。是，这有的房贷利率呢，甚至还来到7%、8%，这是。很难以想象，因为我们台湾就是、我们这洋办嘛，我们的央行首长就是杨金龙呢，这边就是升息都是半码，所以没有大幅度升息，所以大家可能感觉不到那个差异，但是呢在美国这利率呢是非常夸张，是，所以如果这个卖得动的话，那特斯拉其实就不用一直降价。那我们可以看到比亚迪其实也要准备去做个降价，所以整个来看的话，车用电子目前是有点卖不太动，所以那再来就是后续呢这一些相关问题也会开始浮现，比如说什么充电这一块，其实充电桩其实有的地区还没有非常普及，所以你要全面取代这个这油车或是油电车，我觉得还有一点点难度，还有很长一段路要走。那在维修费用也是一个问题，比方说这特斯拉电动车好了，我们光看那个 GoGoGo 那个机车，其实修理的费用会比一般的一般的蛮贵的，对，一般有一些机油的这些汽车，比如说二行程、四行程都还要贵上许多。对，所以这些问题呢会开始慢慢去做个浮现。所以车用电子现在我觉得短信上宋哥是暂时去不考虑的。是，那再来有问到这联电，那联电呢，先前我们有跟大家聊到就是。我记得在应该说很久之前有跟大家聊到晶圆代工，接下来我只会看台电，那成熟制程这块我就不考虑了。那其实有时候你要去想的是为什么会降价，应该大部分都是因为产能过多嘛。那些我们那时候有跟大家聊到的是中国大陆其实接下来开设厂产能呢非常的大，是，所以这样情况下其实联电或是谢先进都会有压力，不然的话联电为什么要去跟 Intel 合作？联电呢这里跟 Intel 合作其实最主要也是要开始去跨入到先进制程，因为如果众哥没记错的话，联电先前有说就是他们的制程呢大概是停在14奈米以下，因为他们晶圆太过庞大，所以没有要去做投入。其实这边来看的话，这全球晶圆代工大概就只有台电、Intel、Samsung 这边有往先进制程而已，其他大部分都停在成熟制程，尤其是中国大陆。所以这样来看的话，其实整个这里我是不太考虑的。那另外这边要跟大家聊到的是，他说降息 Tesla 是不是就变成受惠股？那我这边要特别郑重的跟这位好朋友讲，是，你想太多了好吗？对，这如果利率降低，大家就会去买车，就认为这样是受惠股，我觉得这样就有点太多，就是想太多了。为什么这么跟大家讲？好，让你去想一下啊、哦，为什么会降息？降息一定是经济发生什么问题嘛？对，那经济如果真的有发生问题，它开始去做降息，是，那这样的情况之下，经济衰退了，你觉得投资一些消费民众还有钱可以再去购车吗？或许会有，但是我觉得这复苏可能是是需要一个很长一段时间。是，举个例子来讲好了，这复苏大概要多久？其实仲哥讲我觉得少则一年，多则要两年。哇，我们看一下这个当时的延票风波的这个巨大，
疫情之后这边搞上来，然后就经过两年的去库存，现在呢才开始有一点点样子。是，所以这里呢我觉得车用电子，我觉得就是中哥短时间内会暂时不考虑。那我记得我在年前的时候有跟大家聊到这电影投控呢，中哥是把它给获利调节了，就是整个车用来看的话，我会稍微小心一下，就是我短时间内不会去关心它。再来我们可以看到台达电，台达电其实营收公布也没有到非常好，所以电动车这一块其实AI 或许有成长，那为什么这一段会跌？这段是在涨 AI， 那这段呢就是在反映车用电子，所以这边就跟这位好朋友就是聊到一下，不要认为说降息啊，这边就会这 Tesla 就是受惠，我觉得就是会有其他受惠股，那你可以想一下，比如说债券啊，这种歌就是如果经济衰退，然后开始大降息，我跟大家讲，这债券呢到时候会变得非常值钱。那对，那再来就是你来问呢哥来回答，这边呢明天有一个直播，是，那欢迎大家来参加，只要你来直播，钟哥三不五时呢就会帮大家准备一个礼物，那这边就恭喜 NEO 这边有拿到我的彩券。那不知道 NEO 有没有看我的影片，如果你有看我的影片的话，还是你只有直播的时候才会来参加，不管怎么样，就请你赶紧跟我们联系，是，那这支彩券呢就会送给大家。下次我们来加个宝可梦好了，对，就是宝可梦小朋友也蛮喜欢的。那另外顶级呢，我们这边来聊一下，今天顶级呢被隔日冲给卖了下来，那这边是吃了一个大黑 K， 是昨天一根长红，今天一根长黑，那其实最近有蛮多都是这样子，就是隔日冲拉上去之后隔天就开始收了一个黑 K， 是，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6683的这个雍智科昨天也是拉上，那今天也是收了一个扎实的 K， 那就这个来说，今天黑 K 我觉得是一件蛮好的事情，因为消化隔日冲卖压，那低点也没有跌破，那我有带新朋友进场去做买进，是，所以在这里我觉得就是应该是让你反复去做一个布局用的。那我们记得我们过去有跟大家聊到嘛，就是通常越洗的股票后面呢都会越喷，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折磨我们非常久了这双红，对，那这边就是这边搞了半年，然后这边是顺利的走喷出，那现在就是等看看呢 NVIDIA 财报，那 NVIDIA 财报好还是不好，我觉得都不是太重要，是为什么呢？因为钟哥已经有先做个获利调节，那再来就看看呢他什么时候呢会有修正到一个好买点。那为什么钟哥这边要先做一趟获利调节呢？其实我们在昨天呢也有特别去跟大家做聊到，对，就是我认为这里呢其实市场情绪已经非常嗨了，是嗨到最高点，那 SP500 涨势也太过，就是就涨七家科技巨头，那其他其实普遍有做一个回档，再来呢美债殖利率呢已经这多天没有破跌，所以看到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会稍微谨慎一下，那当然这个行情什么时候会反转或是没有反转一路涨到两万点，这个都是有可能，所以这里其实我不会去预设任何影响，说因为它会我认为它有可能会回档整理而去做放空，我绝对不会做这种事情。我这里在等待什么？等待这些消息有没有更进一步明确？那在没有之前，我就是顺势而为，保持不过度追加以股换股的一个节奏。那这里呢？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过去其实当这个美债殖利率往上飙高的时候，其实都没有发生太好的事情，所以这里我们就稍微谨慎看待一下。其实你可以去看一下，我们回过头来看一下好了。这一波从什么时候开始涨？从去年11月。是。那去年11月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大概在这里一路涨上来之后，为什么这一段从15000抓16000好了，涨到快19000，是将近3000点。这一段在涨什么？这段是在涨降息预期啊，从这边殖利率开始往下之后，这边就开始一路的往上涨，所以这段降息预期，那现在三月可能不会降息，对，有可能会延到五月，有可能延到七月，是，甚至再来你去想一下，
三月 BTFP 要到期了，那这个其实去年三月事情会不会再来一次？去年三月其实也是在这里反复震荡，是。所以呢，这里呢，中哥会保持着一个不过度追加的一个节奏。那 BTFP 是什么？大家可以去 Google 一下，就是一些小型银行可能又会开始有问题了。那这里，我不认为小型银行会让这个行情大幅度往下走，我绝对不这么认为。是，但是呢，中间的震荡如果有一个很有感的一个回档，比如说回档个500点，回档个1000点，那其实我觉得很多个股难免都会难免都会受害。那其实你让自己保持一个弹性嘛，就是现在我还有部位在，那如果你让自己保持一个弹性，如果有回档，你是不是还有资金可以去做个加码？对。那如果你没有让自己保持弹性，回档了，那钱全部卡在这边，那我觉得是有一点点麻烦的。是。所以这边就跟大家分享一下，那美债殖利率我们今天大家到这里已经很多天都没有跌破，没有破跌。对。那这个平台已经站稳，我觉得已经站稳了一两个礼拜有。是。那我这里就会稍微谨慎一下。好。那这情绪呢，就是嗨到非常高点。那再来有几个时间点要请大家特别留意，就是二月营收，因为一月营收已经公布了，可能大家就是可能大家都是就是已经知道好或坏，但是我觉得去年过年是在一月嘛，对，所以一月年增，我觉得这个没有什么太特别，我觉得最主要是在二月，是，然后呢 ，Nvidia 财报美债殖利率，那正式降息那一刻呢，可能大家也要稍微小心一下，因为就是现在是预防性降息嘛，是，正式降息会不会是利多实现？我觉得今年这几个拐点，就是短音上，在这个五月之前。这几个拐点呢，我会特别去留意一下。是，那这个就跟大家分享，就是上次我们跟大家到殖利率走高，我们先收回资金，降低持股。那后来果然也是有做个回档，这边再赶紧帮大家看一下。好，四月二十号什么时候呢？我记得没错，在这里。是，果然是四月十九在这里，四月十八、四月十九、四月二十，这里有回档。我们看一下高点啊，高点大概是在，缩小，我看一下。大概15900，也是超16000附近。是。16000最低来到多少？这边最低来到大概15200，也是回档了800点左右。是。所以这个800点，如果你可以避开，拿回资金，那你重新来布局这一段，我觉得是一个很棒的事情。那当然，你的持股如果是你很看好它的后市，比如说这里八月麻花卷行情嘛，就是七八月麻花卷行情，我们双红没有跑嘛，就是我们很看好它的后市。那这边在大盘在回档，我们没有跑。那其实我们回过头来看一下，这段时间其实双红也没有太大回档，或是我们可以看到金项店在这一段也没有太明显回档。所以除非你对你的持股很有把握，是，那不然的话，我觉得这里降低持股呢，不见得是坏事。那请你在这里，我觉得不用去急着去做追价，因为这里追价我觉得好像就是没有，后来都是会出现一个黑 K， 是，所以这个就让大家去参考一下。那 AI 呢，我觉得就是看看这 Nvidia 财报，但是我认为呢 AI 可能已经来到一个尾声了。是，怎么说呢，我们快速再帮大家补充一下好了。好，这其实 AI 个股其实有的都已经出现一个比较一个稍微一个明显的修正，是，技嘉或是微影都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回档，是。那在目前的涨势已经跑到哪边去了？跑到一些中小型的投机股，是。那这里你可能就要去留意一下，包括我们在资料上有跟大家分享过的这个8147的这个这里这边连续性的往上大涨之后，我觉得这里特定人好像有在下车现象，因为它是有可转债的。那这里我觉得特定人好像有在下车，那这里呢就是请大家去留意一下，因为资金万一到这种比较偏向中小型，然后没有什么量的，我觉得我是会比较小心一点，那就跟大家做个分享。那明天的直播就欢迎大家来参加。那至于说这段期间我们也不是说闲着，因为这段期间你要去找一下有哪些个股是假设行情真的有回档，是，那有哪些个股是维持着强势整理。那如果说这边行情不回档，永远不回头，一路往上涨，
你要准备好了哪些个股？我觉得其实不管行情的位阶高还是低，其实总是会有个股去轮流冒出头，但是差别差在你的部位控管，你能不能把它做好？那就是接下来就看看呢 ，NVIDIA 财报过后，或是 FOMC 会议纪要公布之后，行情呢会怎么走？会不会稍微修正这过热指标呢？我们可以过几天来去做个验证，但是短线上，中各位稍微就是稍微停看跌一下。是。那这边呢就请大家请你把口袋名单给准备好。那如果你没有口袋名单的话，就请你赶紧拨打电话进来，或是填写影片下方的表单链接，都可以同步的跟上我们。谢谢。那快点拨打电话02-7725-1500，股动人生，我们下次见，拜拜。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Hello， 大家好，我现在人在善导寺，我们就来看看善导寺附近的路人都在听什么歌吧。哎，同学，你现在耳机里听什么歌啊？我在听这个。哦，订阅理财周刊频道，我也很喜欢这个哎，太有 sense 了吧！拜拜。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好。按赞、订阅、留言，跟我一起轻松理财。